塞，等一下，我感觉我的手没有什么。欢迎新加的宝宝们。你几几年的呀，九爷？我也很喜欢范丞丞，就是感觉他太搞笑了那种。哇，天哪，这天文数字听得我头都大了。98年，咱俩差不多，咱就差1岁。九爷，我99的。哇塞，这么说，在王东也是去过你的城市的少宝。我在想，他昨天晚上在那个海上下着雪，在那儿，冻着，有没有发视频吐槽？我快笑死了！欢迎小宝，欢迎新家宝宝们，有没有直播间吐槽？